我是乔可，你有被打呼吵到睡不着的困扰吗？你不孤单，我也是个受害者呢。我有一个打呼的室友，就是我老公啦。我们啊，可是要经营长期关系的人，再这样下去啊，可是会伤感情的呢。不想点办法不行哦。我最近啊买了这个听说很厉害的止鼾枕的。如果你只是来看这个枕头的，我可以跟你说呢，至少我用了是觉得没用的呢。不过啊，我要来分享一些我觉得有效的方式呢。最后呢，再来仔细的分享这个枕头的使用心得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是使用这个常见的橘色耳塞，这个是很容易买到的款式呢，稍微有一点点降噪的效果。就这样子用了1-2年之后呢，我发现了一个更厉害的耳塞。用了几年之后，我很好奇有没有更厉害的隔音效果，所以就找到这个绿色的耳塞 NRR33等级的耳塞，也就是说啊，100分贝当中呢，可以帮你隔绝到30分贝的噪音哦。这个绿色耳塞的隔音效果啊，确实是有比橘色耳塞好一点呢。不过要是你的室友跟你说晚上那么吵用耳塞就可以啦，那你真的可以拿他的打呼声音播放给他听啊。所谓的耳塞呢，也是稍微有一点降噪的效果，但是又不是完全没声音的呢。我除了使用耳塞以外呢，另外使用侧睡的方式也是有帮助的咯。不过这个也很看个人啦，因为有的人啊习惯侧睡，有的人习惯平躺，有的人又喜欢趴着睡呢。因为侧睡的时候啊，是用枕头去挡住一边的耳朵，就可以减少一点噪音。然后另外一边的耳塞呢，就是尽量塞紧一点哦。我也有用过一种是细胶的耳塞哦，是可以揉捏形状，它更符合耳朵的形状的。有点像粘土的感觉，不过好像那个我实在不太习惯呢。我觉得它的材质有点偏硬，有点异物感呢，有点像粘土的可塑性。但是我真的觉得这个很有异物感，可能只是我个人不太习惯的关系啦。至于隔音效果怎么样呢？其实我也不太记得，因为只有使用过1次而已啦。另外来分享一下我个人有在使用的小方法，就是这个守护世界和平的宇宙人，守护两人世界的和平啦。不过这方法呢，比较适用于睡在隔壁的室友啊，就是把这个放在2个人的枕头中间，当成一个隔音墙，又可以稍微减少一点噪音哦。就像这样用枕头夹着当做隔音墙，把布娃娃用小枕头代替也可以啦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晚上睡不着，真的很愤怒的时候呢，可以先打它消气一下。再来介绍最后一招，我觉得也算蛮有效果的一招。那就是你真的睡不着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摇醒你的室友，可以获得几分钟安静的时刻呢。因为重新入睡也是需要时间啊。不过请对你的室友好一点，虽然你真的很生气，但是就稍微摇醒他就好，不要打他啦。这时候也很看个人啦，也有可能呢，有的人睡得太熟了，怎么样摇都摇不醒呢。以我的状况来说啊，我的室友啊，现在呢都会很识相的侧睡呢，就这样1人1边的侧睡，像这样子1人1边，2个人的距离比较远一点，会减少一点噪音哦。但是要是万一不小心啊，他是往你的方向侧睡啊，那可能就变成摇滚区的噪音了呢。去年的时候啊，我老公啊也有去看过那个睡眠科的门诊呢，就是要在那个门诊睡觉，头上啊、身上啊连接很多仪器的那一种。医生啊会观察你的睡眠状况，看看你为什么会打呼哦。以我老公的例子来讲啊，是因为他晚上睡觉的时候鼻子会过敏的关系呢。那时候啊，医生有开一点药，那阵子呢算是有稍微好一点点，也只是好一点点而已。睡觉后面还是有照样打呼呢。我也明白啊，这应该是要长期配合医师去找出原因的哦。可是那时候我也是有在担心说，吃那么多药好像对身体不太好呢。毕竟啊，药物都是有点副作用的呢。其实现在医学发达，我还是有多少有点担心啊。我也很担心，会到最后治疗到最后是需要开刀解决怎么办？我会觉得有点舍不得啦。为了这种事情而开刀，因为毕竟不是直接对身体有影响的，至少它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其实没有什么治疗也没关系啦。但是真的很希望有一个可以安静睡眠的环境呢。所以啊，最近买这个听说很厉害、很热门的止鼾枕哦。但是啊，热卖是一回事，有没有效是另外一回事哦。有可能不是每个人都适用这个方式啊。这个枕头跟我们平常睡觉的枕头比起来呢，其实比较偏硬啊。我好不容易说服我老公躺上去的呢，因为真的其实清醒的时候躺也觉得不太舒服呢。就这样子好不容易用正睡的姿势睡着了之后呢，我想说，哇，好感动哦，终于安静了下来。没想到过了几分钟之后呢，声音又开始了，打呼声还慢慢变越来越大声了，跟平常一样。我有试过用这个枕头直接侧睡，会觉得脸颊好痛哦，因为它真的比较偏硬啊。
那天晚上啊，我想说好吧，有良心一点叫他起来好了，让他换回原本比较好睡的枕头，同时也让他用侧睡的方式减少我的噪音。这是止鼾枕头，简单的测试一下回弹的速度和软硬度。这是我们平常使用的枕头，也简单的测试一下软硬度。只能说不晓得是不是止鼾枕不适合每个人的关系呢？但是这个用预购的也要2000块钱呢，真的觉得蛮浪费、蛮心疼的。当 YouTuber 唯一的好处就是拍个影片发挥它的剩余价值。那么来说个结论吧，我现在就是使用这个绿色耳塞，然后再加上侧睡，然后再加上这个安全防护的方式，减少噪音来睡觉。对我来说像是可以比较好入睡啦，但是也不能完全没有声音，至少是可以在忍受的范围内睡觉。然后真的受不了的时候再去摇醒我老公。虽然他有时候也会用侧睡的方式，但是可能太习惯正睡了，躺一躺之后又会回正了。不过每个人打呼音量不一样，这些招式有可能帮不了你呢。最后我认为良好的睡眠品质攸关着身体健康呢。那么祝大家都有良好的睡眠咯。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我点个赞哦，请记得张强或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影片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拜拜。